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那么这节课咱们接着继续，调整几个问题啊。第一个是把它这块的方向改为1、3、0和2啊。同时咱们找到咱们这个电梯，把这块的 generator 也给它显示出来这个变量。在这个 BP Maze Gen 里面，咱们再看哪块生成电梯，应该是在这个。应该是在这个 Block Spanner 里面，在前面这个位置啊，这块生成了咱们电梯。先把它编译一下，刷新一下节点啊。这个 generator 也是 self。这块咱们来测试一下。哎呀，哎，这个电梯在这边，切出来看一下，这个应该就生成了，它在上面就生成了一个新的地图。这有个错误，这个错误说是 update，不能读取这个，看一下。这个应该没有问题啊。咱们再来试一遍，再看一下那个问题。找到电梯在这儿。应该是这个 WG Gameplay 这个东西，它没有被初始化和赋值啊，所以它无法读取。这个的话，咱们先看一下那是什么东西啊？那应该是个 UI 啊，WG Gameplay 啊，就是这个整个的这个界面，这个界面在这个 Top Down 里面，Top Down 里面在这儿啊。它的 Event Graph 里面，它有这样一个 Show Gameplay 这样一个自定义事件，但是这个自定义事件没有调用，所以这个 WG Gameplay 它是空的。咱们在哪儿调用一下？在 Maze Gen 里面，在它整个这个读取完了以后，在这个位置调用，这个整个都往过移一点。腾点位置，然后再找到这个 Top Down 这 Show 这个 Gameplay 连一下，这个应该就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咱们看一下是否还会报那个错误。这样的话，咱们的 Gameplay 显示出来了，这块显示它这个金币的数量这个电梯还比较近，在这儿。就没有报错了。同时的话，咱们这个地图也生成了，看一下这个地图啊。这次更远了，到头了。这个有提示啊，这个不能再 build more 了，咱们。哎呀，这个有问题生成了一块啊。
这个是它的 movement 这个问题，这个不用管它。再来一次。哎呀，哦，在这儿啊。这个应该生成了，你看它的阴影都投射下来了。哎呀，这，重来一遍。这次又要穿过房间了，再生成一遍。因为他没报那个错，应该是生成好了。那次可能是个意外吧。咱们先这样。这个报错不用管它。我们这块再把这个 VPTile 这块的物体修改一下，就是不要让它投射那个阴影，把这几个墙面都选中。选中以后，那么把这块的 Past Shadow 勾选掉，包括这个也不要，然后这些植物也不要。保存，然后咱们编译一下，再来看一下。哎，这直接出不去了。这个问题很讨厌啊，老是爆。是一个 follow 这样一个函数 ，BP top down controller 里面的一个 follow， 一个跟随的一个函数。其实这个可以不需要的，咱们看一下它在哪儿调用，咱们不要调用它。follow 在这个 event graph 里面，这个 follow。这个 follow 咱们去掉试一下，不调用它，看这个是否能正常运行游戏啊？如果能正常运行，就不用去调用它了。这个不行啊，这个 follow 可能还得要开启。主要是在这里面报错。这个先不管它吧，目前没有什么太大影响。生成了，生成了以后这块又暗了，这个原因是因为它整个这个下面这个熔岩的这个光照可能影响到了。看一下，你看它这个地方有些熔岩的这个光照会影响到下一层。这个follow又来了，不管它。那么这个咱们还是一样啊，把它这块也改一下。很简单，把这个地面这个东西复制一份，然后把它拉下去，把它挡住就行了。挡住它。这样就应该可以了。再来看一下。电梯在这儿。应该就 OK 了。看一下它生成的这个效果，咱们
去上面看一下，这一层也没问题，同时底下也不受这个光照影响。好，这个不报错了，一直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就先这样吧。继续来看啊，这块的话，咱们去到 elevator 里面 ，BP elevator， 把这都关掉一些吧，太多了。这个是，这个不是，这些咱们都先关掉一些。elevator， 那么继续咱们写后面这一些方法。在这块咱们生成了这个 maze gen 以后呢，来个 sequences 序列，执行的第一件事情，就是要获取到，先获取 get controller， 然后 set view target with blend， 设置它的摄像机混合模式，就是要把这个摄像机要调整过来。这个摄像机咱们等会儿再设置，先把它混合时间设置为3秒，然后咱们在这块创建一个自定义的事件，叫做 start animations 啊，就是来这个 start animations 就是用来播放这个电梯上行的这样一个动画啊。所以说，咱们把这个 start animations 给它加入进来啊，然后呢，让它延时 delay 延时个2秒的时间啊，不让咱们让它这个后面的这个声音的时间，就是因为你现在上了电梯以后，你就要播放一个这个电梯上升的这样一个声音，声音的播放时间咱们延时2秒以后来播放啊。咱们这块设置一个变量啊，加入一个新的变量，叫做就叫 condition 啊，然后把它设置为 true 啊。那么这个 condition 是用来干什么呢？就是咱们把这个event peak 啊，这个每一帧都调用的，它自带的这个每一帧都调用的这个事件啊导入进来啊。这 condition 就是来判断它这个电梯这个上升的这样一个高度啊，就是每一帧去进行一个判断啊。当 condition 为 true 的时候呢，它就会进行一些这个判断的动作。如果为 false， 证明它已经上升结束了啊。所以说这块就不需要再去调用这个事件。好，那么然后咱们这块来 create 创建一个声音 ，create sound， 没有吗？在这儿创建一个声音，这个声音的话，它就会相当于一个组件一样挂载在你的这个蓝图上了。咱们这块用的是elevator的这个 machine 这个声音，用这个。然后咱们创建了以后，把它再提升为变量啊。那么这个变量你看一下，它就在这个地方，它是跟这个组件一样的啊，叫做 elevator sound 电梯的声音。然后就是播放它 ，play 播放的话，就是一定要注意，咱们需要把这个这块的loop 循环给它一定要勾选，这样的话它才能一直循环的去进行播放啊。好了，那么这节课就先到这儿，咱们下节课来继续写后面的方法。